硬刚五老星，永救贝加庞克。今天我们一起来盘点黑族山治在弹头岛篇章中的精彩表现。和之国战斗结束后，山治的悬赏金从原来的3亿3000万贝利飙升到了10亿3200万贝利。虽然赏金的高低不代表实力的强弱，但悬赏金代表了悬赏海贼对政府的威胁程度，也就是衡量一个头面人物的牌面大小、逼格高低。那么山治到底有多牛逼？接下来请看他在弹头岛的几次主要的表现。话说草帽一伙在弹头岛碰见了一个自称是贝加庞克的少女莉莉丝。莉莉丝带着山治等人进入到研究所内，万万没想到，莉莉丝和爱迪生两人把山治一行人引到了炽天使 S 杀的所在地方，用他们来测试 S 杀，并从中收集战斗数据。 S 杀在诸多人中瞄准了相对较弱的娜美，山治见状十分恼火。山治冲上去一脚炽热恶魔脚打退了 S 杀，罗宾、乌索普、弗兰奇纷纷出手。眼看战斗越来越激烈，世家终于出面叫停了测试，并亲自去见了山治等人，扰乱暂时停止了，但真正的敌人很快就来到了。 CP0 侵入到穹顶边界内，四个炽天使也随着他们进入到研究层，而研究所外只有索隆和布鲁克在船上，山治若有所思。终于等到所有的伙伴都在研究所集合了，然而新的状况又出现了，贝加庞克失踪了，大家只好又分散出去寻找。山治与司徒系慎平同行，弹头岛上因为叛徒约克的原因，炽天使反水，外出寻找贝加庞克的娜美小组遭遇 S 杀的袭击。山治远远的就听见娜美的尖叫声，一路狂奔而来。在 S 杀准备下手攻击娜美的时候，山治淡定的点燃一支烟，及时赶到。娜美さんを怖がらせた者、危険！娜美さんに悲鳴を上げさせた者、ワンドレアストライ！愤怒的山治狠踹 S 杀，将娜美救下来。不管这个是长得像慎平的小孩，还是慎平变成了小孩，他的死期已经到了。おい、個人部。科学の最高峰だかなんだか知らねえが、娜美さんには指一本触れさせねえ。 S 杀利用水之果实能力潜入地下，绕开山治，直接奔向娜美。山治施展自己的身法，以瞬移一样的速度挡在娜美面前，淡定的用脸接下了 S 杀的一拳。觉醒了血统因子后，这样的物理攻击山治轻松就可以免疫掉。個人で、お前にわかるか？愛の力。没有战斗多久，炽天使就被控制起来，随即以荒原撒旦圣为首的海军大部队登陆弹头岛。混乱之中，波尼孤身被海军们包围，贝加庞克驾车去营救波尼，山治立刻随车通行。还没到达弹头岛的战场，山治的见闻色就已经感知到了波尼的位置。弗兰奇有些怀疑地问，真的假的？山治表示，我的女士雷达有出错的时候吗？嫌弃贝加庞克的座驾太慢，山治一个弹射飞出去直奔战场。波尼正在孤军奋战，因为迎面撞见了和平主义者，波尼想起了自己的父亲，出现了一瞬间的恍惚，差点为此丢了性命。好在山治及时赶到救下波尼。波尼将可不能愣神啊。说完，山治抱起波尼就跑，贝加庞克开车赶到支援，山治抱着波尼乘上车，与贝加庞克一起往研究层方向返回。这时撒旦圣登陆弹头岛，荒原刺杀贝加庞克心切，用激光打破了云层轨道，贝加庞克的豪车从空中坠落，落在撒旦圣面前。撒旦圣拥有隔空将人爆头的修眼能力，为了去救波尼，甚至正面承受了撒旦圣的一次爆头，但并无大碍。虽然波尼也被撒旦圣的修眼击中而没有爆头，仅仅是晕了过去，但我个人认为啊，撒旦圣有理由对波尼手下留情，但是啊，对山治撒旦圣绝对会下死手的。由此也证明了加治所研发的血统因子改造技术的强大，刀枪不入，和此相比仅仅是小儿科。空中一个巨大的身影砸落在弹头岛，波尼的父亲大雄赶到，已经丧失意识的大雄挣扎着赶来保护波尼了。他一伸去保护了波尼，并且痛快地给了撒旦圣一拳。撒旦圣爬起来意图给大雄致命一击，山治见状奋起反击，一脚踢飞了撒旦圣的蜘蛛脚，不准再让小波尼更加悲伤了。蜘蛛老头，大雄的加入让弹头岛战局向着不可控的方面发展。山治迅速分析了局势，然后冷静地指挥弗兰奇和阿特拉斯带着波尼和大雄去搭乘真空火箭。在波尼担忧地询问贝加庞克的时候，山治自信地说，放心吧波尼将，我一定把他带过来。就在波尼等人乘坐真空火箭逃往研究层的时候，荒原半路杀出来，一箭斩断了火箭的隧道。
山治见状腾空而起，舍命去保护波尼。和平主义者因为早已被贝加庞克植入了波尼最高权威的命令，接受波尼指令后当场反水，恼羞成怒的萨坦圣用蜘蛛脚刺穿了贝加庞克的身体。贝加庞克奄奄一息之际，一道光出现在波尼身边，光源手中的极光瞄准了贝加庞克，山治又奔赴而来，飞机一脚踢爆了黄源的极光。从黄源的表情来看，他这辈子第一次看到有人用体术破了自己闪闪果实的能力，惊讶到甚至忘了表情管理。弗兰奇惊呼：“骗人的吧你小子，那可是激光啊！”山治认真的说：“爱是比光还要强韧的。”打野王山治整场都在四处游走，各处支援，由山治挡住黄源，阿特拉斯和弗兰奇趁机带着大熊和波尼逃离战场。山治平静的点燃一支烟，挡在黄源面前，保护身后的贝加庞克。萨坦圣变成了完全蜘蛛形态，山治巍然不动。他安慰贝加庞克，一定会带他逃离这座岛。萨坦圣突然发动攻击，路飞上前牵制，山治顾不得浑身大出血的贝加庞克，抱起他就跑。没跑出几步，黄源迎面一脚，山治躲避不及，贝加庞克摔落在地上。山治最终没能保护住贝加庞克，黄源一剑将贝加庞克刺穿，贝加庞克的本体彻底凉了。山治抱着贝加庞克的尸体逃亡，随后五老星集体传送到弹头岛。眼见岛上又多了四个怪物，山治马上联络了娜美和罗宾，让他们即刻逃离研究层。虽然不知道什么状况，但他看到有一只大鸟向研究层飞去了。作为一个合格的打野，山治纵观全场的能力还是相当强的。就在通知娜美和罗宾逃走的功夫，他还抽空隔空 diss 了一下索隆，大骂索隆是个拖后腿的，和区区一个陆骑打这么久。甚平在山治的催促下火速赶过去，将一根筋的索隆带走。另一边，山治的女士雷达发出信号，他扛着贝加庞克向波尼酱的方向狂奔。贝加庞克，我听见了向我求救的波尼酱的声音啊！山治一路狂奔，眼见马老头纳斯兽狼圣直奔着波尼而去，准备将波尼抹杀掉，夺回和平主义者控制权。山治二话不说，直接一记爆裂踢，一脚击退了纳斯兽狼圣。别以为我会对老年人手下留情，这可是海贼在打架。纳斯兽狼圣变身马骨，狠狠咬住了山治。山治凭借着钢铁之躯抵住马老头巨大的咬合力，波尼扭曲未来变成巨人，勇敢地攻击马老头，把山治救下。因为有巨人族的鼎力相助，山治和波尼、弗兰奇顺利登上了巨人族的海贼船，与路飞会合。安全后，山治第一件事就是联系了娜美那边，询问他们的情况。得知娜美也准备起航，山治也松了一口气，并表示如果有意外情况发生，本骑士一定会优先去救娜美、罗宾、莉莉丝，其他人等沉海里了再说。逃离弹头岛，所有人都在庆祝的时候，山治为死去的贝加庞克独自神伤。在贝加庞克死去之前，他曾和山治说过，关键时刻不要救自己，让自己死去，因为总觉得自己的死会发生什么事。最后的最后，贝加庞克告诉山治，自己希望草帽海贼团会得到大秘宝。弹头岛山治篇就此结束了。在弹头岛一战中，山治虽然没有像以往篇章一样与敌方的英雄进行激烈战斗，但他在整场战斗中起到了最为重要的作用。在路飞忙着开团打伤害，索罗忙着收割人头的时候，山治作为草帽团打野之王，奔走在战场的各个角落，冷静地进行统筹和支援。就算面对敌人 BOSS， 山治也丝毫不虚，一边牢牢控制野区，一边全场游走支援，其中还不忘插眼为队友提供情报。弹头岛战役中，山治完美的弥补了路飞控大局而忽小节的缺陷，也填补了索隆单一作战路线的空白，稳稳把控全局。对此大家有什么想法呢？欢迎大家一起来讨论。本期的内容就是这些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内容再见吧。